来，我们把小猪全部拿起来。台上一声令下，12个回收站开始疯狂收小猪，每只小猪都装得满满满，一只小猪换一条毛巾，凯达格兰大道挤得水泄不通。三只小猪正式启动，小猪回娘家，全台总动员，台南总部放上这三只本尊小猪，人气超旺。当初引发监察院关注，不能捐小猪而引起三只小猪运动的皇家三胞胎姐弟，围着领巾玩得不亦乐乎，更成为戏精焦点。回娘家吗？是。那你有没有带小猪来？童言童语，超级卡哇伊，不仅台南人疯小猪，我再搬不动起来，一个麻布袋就装了30只小猪。台中的小猪大队回娘家，阵仗可够惊人，有人干脆用扁担挑小猪，抓心里为艺术啊，对吧？光是大台中地区就有10000只小猪回娘家，中壢更拖来了牛车，让小猪做个过瘾。基隆的芭比娃娃猪、布灵布灵猪更是抢尽风头。其实全台小猪行程都满满满，基隆祭出了大猪公华灯活动，台北市50000只小猪一起回娘家，台中请来了架杠的麝香猪站台，台南、高雄都有热闹的活动。屏东人更蹙鼻，直接把昂咕贵变成了低套贵，花莲则玩起了愤怒猪的游戏。全台各地小猪活动大车拼，创意一个比一个还要赞。南北串联赢小猪，就是要一鼓作气把小鹰的人气冲到最高点。三立新闻翻译华林松斌台北报导。